开始了。哎呦，没烧烧的。这里需要举办晚会吗？我这样了。OK。这里。你也是接到邀请来参加晚会的吧？我们再见。好。下一个。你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爸爸，每个地方都我们弄一个。好。好，非常好。那我去哪？我自己吞。你先，我帮你定一个位，然后你就自己用力啊。好，等一下，好，开始搞。自己搞。够了。开这个。妈妈最喜欢洗衣服了。这个边靠边一点。好，这样。用力。等一下，我给你洗洗。谢谢坏熊妈妈。小花来到了第30层。好，拔出来吧，这个。下一个。奶，爸爸，我都擦上。这是。这是你的是长的幼虫。好，这个。我只帮你开始定一个位啊，接触木头之前先不转。好，交给你了。好。好。为了长大后能我们正在努力练习呢。跟我唱。这样。用力。好。再来。把我们去桌子那里。住在下面的又会是谁呢？嘿。